如果以猫为灵感，能做什么东西呢？比如能踩出猫爪的高跟鞋，又或是可以摆动猫头的耳饰。随便捏几个，小猫的头和身体要分开，因为每天回到家，猫猫的歪头是我觉得最温馨的时刻。那要怎么样才能让头摆动起来呢？噔噔，转转连接器，有了它，想怎么摆怎么摆。这样就用了和你一起摆动头的耳饰，还可以做一顶小猫一样的帽子。在猫猫挑食的时候，和小猫发出邀请，假装抢饭。虽然不爱吃罐头猫条，还好蓝氏把猫粮做成了带着鸡肉冻干夹心的甜甜圈，吃猫粮一点也不干巴了，一袋粮里就有2只乳鸽，再也不怕猫猫挑食，营养不良喽。家的猫猫猫都嫌弃，于是我决定用猫做猫包装猫。妈妈为你从白天做到了深夜，还做了正反不同的颜色。嘿嘿，就是装不下猫而已。但最过于头痛呢，还是和小猫贴贴过的衣服。但换个角度，像不像是现在画画？那就缝纫机踩出一只猫猫来。我的小猫陪我熬夜，陪我做手工，陪我睡觉，这样即使小猫不在身边，也可以一直陪伴。我的小猫有了16年国货品牌的蓝氏守护，我也能更加安心。你们做过什么关于猫的手工呢？下期见吧。